你见过凌晨4点的高尔克吗？耶！你喵的胜利！ 我拿过最大的悬赏是一个草。从今往后，我便是大萨满的剑，大萨满的盾，不再是那个一无是处的哥哥了。行了。 我这一拳下去，你可能会死。嗯，颠颠倒倒，境界更高，天涯敢闯，一醉何妨？ 要进来一起听大海的声音吗？
他们都说我头铁。你可以和我握握手，那是我的前提。友谊就是魔法。你见过凌晨四点的高尔克吗？每当我梦到雷荣倒在我刀下，
减肥。你可以。我看你印堂发。友谊就是魔法。我们是最棒的乐队。海渊的黑暗庇护我前行。什么问题不能问神奇的海螺呢？如此刺耳又狂热的尖叫声。你的技能真不错，下一秒就是我的了。你可以和我握握手。那是我的前提。想动大萨满，除非从我的尸体上踏过去。你见过灵？我是一头预言家。有什么问题不能问神？海渊的黑，我们是最棒的。妹妹，不，抱歉，大萨满。有什么问题不能问神？妹妹，不。友谊就是魔法。我还是有一个技能的。我拿过最大的悬赏是一个草帽男孩。我爱植物，如果小沙藤非常可爱。从今往后，我便是大萨满的剑，大萨满的盾，不再是那个一无是处的哥哥了。
持专注才能获胜。海渊的黑暗壁虎，我没吵。恶魔从哪儿来？恶魔要到哪儿去？看魔脸色行事，非常可怕，叫咬指头。想动大萨妹妹，不，抱歉，大萨满。一语为刃，一语为常。
你见过凌晨四点的高尔克吗？你见过凌晨四点的高尔克吗？海渊的黑暗，海渊有什么问题不能问神奇的海伦呢？我打你，我的心也在滴血。这份怨恨如影随形。怎有人敢触碰火焰？你让我竭尽全力，只为不再被人奴役。
磨脸色行事。我拿过最大的悬赏是一个草帽男孩。我长得像雷人，但我不雷人。我的心法术吗？
待许久，只为此刻降下灾祸。请问可以给我一杯胡萝卜汁吗？让火焰带来新生。以雨为刃，以雨为长。要进来一起听大海的声音吗？